舰长，那您看这个舰长被解职，你相信他是真的说他不知道他在哪里吗？二十分钟，我一点都不相信啊，这断尾求生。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啊，实际上来讲，我们有几个方式啊，可以获得传位。第一个，我们现在啊，多半都使用 GPS， 你就有第一个传位。而且呢，如果你是近岸航行，我们讲到说它已经接近了中国的领海的时候，你的雷达一定可以看到陆地。那你看到陆地，你不知道那是中国大陆吗？你是在盲目航行吗？你不可能，你一定会去跟 GPS 的位置做一个比对。而且我们的训练不是只有在驾驶台它一个获取船位的地方，第二个是哪里？是战情室。那战情室也会提出相关的建议。好，那个建议右舵转向后航向，两沟洞，然后那个离开中国大陆的12领海，一定这样建议的。好，你这两个通通我都算你瘫痪好了。现在有 AIS 啊 ，AIS。军舰可以不发射，可是它可以接收啊。所以我们看看这有几种啊，这么多种，你说你一个都没有发现说你已经进入到中国领海，我一点都不相信。所以现在很多方法可以定位，对，现在只是拿这个那个借舰长的人头一用啊。那其实因为除了男女群岛的那个问题之外，我们刚刚讲的辽宁舰，它一样穿越了与那国岛跟西表岛中间的这一个临街区，或者是中国大陆的翻译叫做毗连区。对，那这个区域呢，我们再看一下，这是国际海洋法相关规定，只有负责海关、财政、移民以及卫生，这里面哪一样是你日本可以对于辽宁号编队你可以追究的？你没有吗？那你叫什么叫啊？那大家只是讲说石破茂，只是因为他要选举了，现在大家来蹭一下而已。那我们刚刚讲到的越航警165小舰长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其实他的操演区域很小，那其实他大概就是做陆岸的那个火炮的试射，如此而已。那所以我们这样看啊，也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结论，当国家强了，日本就不敢废话了，他就只好拿一个舰长人头一用而已。所以国家强就是如此，那所以大家要支持的，那让那个解放军能够走出蓝海，越走越远，四海都是解放军。日本防卫省公布，大陆的辽宁舰进入宫古岛东南方约1360公里的太平洋海域，同时进行舰载机起降操演。好，现在这个辽宁舰啊，要这样做演练，难道你说是针对日本吗？那但是呢，现在美国拉着日本，强调的是它的印太战略。那么要讲到这一点的话，那我要请教一下小舰长，因为现在有人就注意到罗斯福号已经离开了中东了，那么呢，它前往南海这个方向航行，现在到底是不是大陆方面已经注意到了这个罗斯福号，要给它一点颜色瞧瞧呢？舰长，多人赛跑啊，当然你不够努力啊，你就会跑到后，你就会落后。那个不是别人咄咄逼人，是自己能力不足啊。那我们来看啊，现这一次在这个位置啊，我们看到的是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监部他所公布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其实很有学问啊，它跟之前啊，无论是山东舰，或者是还没有完成入屋，还没有进行入屋级厂级维修的辽宁舰，它所征询的位置啊，其实不太一样。以山东舰来讲，它其实都约略啊，在我们台湾的东部外海的400公里的位置，那也就在宫古岛南边400公里的位置。那它为什么在这个位置呢？对，我就赌你，罗斯福号。那罗斯福号还真的被堵到了，为什么？我们看这个时间点呢、啊？这个是20号，也就是辽宁舰就到了。我们看看罗斯福号，它也就在今天呢、啊，它就通过了，这一个菲律宾的，
圣贝纳迪诺海峡，然后从这里头出来，在这里头出来呢，其实 是很有趣的。为什么？因为其实，以前美军啊，他都是在巴士海峡或者巴林塘海峡这样子来来去去。可是后来发现一件事情，他这样子来来去去的结果是什么？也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解放军的各型军机一直都会在这个台湾的西南防空识别区，或者是在整个巴士海峡这边做战斗巡弋啊，所以他现在直接进到菲律宾的这些群岛里面去。等一下，等一下，小金长，你的意思是说，因为有解放军在那边，所以他就要绕远一点啊，要避开的意思啊？对，对，他就是这样。所以我刚刚一开始破题，我就讲，多人赛跑的时候，甚至两个人赛跑，你跑不赢别人，你就是落后啊。那另而且这件事已经不是第一次了。我们再看到这个罗斯福号呢，在今年的3月31号，他就是从南海穿越这个巴拉巴克海峡，也就是巴拉望岛南边的这个海峡，然后就在这个水域里面转，就是在这些菲律宾的群岛里面转半天，从我们同一个圣贝纳迪诺海峡出来，然后他觉得这样不会被解放军终于不会被堵到了吧？没有，这次你一出海峡，你就看到了那个辽宁舰编队已经在啊，对，欢迎你，欢迎你，终于到达终点了。那其实啊，这不是单一事件，我们看到啊，其实这个 F-22 啊，它在今年的8月9号的时候，它也有到文莱去参加军演，可是他在参加军演的时候，他要回去冲绳最近一条路，直接飞越菲律宾上空嘛，这样子不是比较近吗？他没有，他又绕了一圈，一样绕在这些群岛里面走一走才过去。为什么？他就是规避了这个有关于黄岩岛附近，或者是我们讲到的美济岛附近，甚至我们看到，因为解放军现在经常在这边进行军演，那其实这个地区啊的地缘非常重要。为什么我们讲地缘非常重要？其实我们来看啊，这是二战的时候菲律宾海的战役啊。那菲律宾海战役的时候，我们只谈地缘啊，我们不谈战役本身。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的战争的装备，无论是航空母舰或者是舰载机，跟现在有太大的差别。所以谈这件事情啊，我们注意的也就是关岛、菲律宾跟台湾之间的一个重要性，从这里就看得出来。那在这里，其实当初日本就是要固守它的关岛以及固守菲律宾的部分。那麦克阿瑟跟尼米兹的这个美国的海军跟陆军的这个五星上将都想尽办法要反攻回来，而且不止一次而已。我们在讲雷伊泰湾海战也是如此啊，雷伊泰湾海战已经不是在外面打，直接打到雷伊泰湾里面来了，也就是直接要准备在菲律宾登陆了。那我们看辽宁舰的时候啊，那我们呢，大家都会认为辽宁舰是很多年前的，40-50年前的阿公级的啊，没有阿北啦，阿北级的这航空母舰。但是我们要记得啊，它已经进行入屋级的厂级维修，而且进行改装了。例如说，它的这个轮挡都变宽了。为什么？因为它要提供给歼-35用啊，歼-35的它的后轮，两个后轮的宽度不像歼-15那么宽，那也就是它已经在为未来铺路。所以我们看到，去年这个辽宁舰的副舰长陆强强，他在接受访问的时候，他就说，从原来的训练舰变成战斗舰，然后辽宁舰那个就会成为中国海军转型的标志性象征。什么叫标志性象征？我们先花一点时间看一下福建舰，福建舰的标志性的象征，也就是这个防火门啊。这只是其中最微不足道的地方。这个防火门大家都觉得哇，终于现在是钢制的大门啊，那这有什么了不起？哎，没有，很了不起。为什么？你仔细看小舰长这画红框的部分啊，在网络上有这样分析的人没有啊？那你仔细看它的钢制的大门，其实是这样做的。意思是什么？如果产生爆炸，
或者是那个任何火灾的时候，它可以阻断火源，而且它的这个钢制的大门呢，可以抗击这个暴震波。可是我们来看看美军是如此吗？所以美军你跑得比较慢，不是没有道理。等一下，那个防火门不是是仿照美国的航母做的吗？没有，不是，我有分析的。那我们来看，这个是尼米兹号，你看它后面有五颗星的。对啊，尼米兹号它是一层一层一层的，当然啦，这看不清楚，这个微博下载的，错，我有更清楚的。我们看它的门，它的门是这样子一层一层一层，那是不是这边这一点？以工程力学来讲，这一点是最弱的地方。那可是我们刚刚讲这一个福建舰，它是一层一层的，然后当初也就是辽宁舰，它是长成什么样子？这真的是网络上很难找啊。也就是我们看到它是这种布幔式的、软式的这个防火帘，是这种防火帘。可是我们要记得一件事啊。我们刚刚不断的强调，它完成了入屋级的厂级维修，是不是也跟效仿着这个福建舰也一起改了呢？另外，美军你要小心一点，注意一点。为什么？山东舰按照18号的卫星照片，也不在港内了，在哪里呢？你现在也无法进行抵近侦察了。这个就是当解放军海军开始全面的向外推展自己的海上主权的时候，中国人不再受欺负。到底是去哪里了，蒋舰长？在南海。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ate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